世界萬行台攏佇咱台灣成眼界。觀眾朋友大家晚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吳平仁。今仔日咱來關心大法官。大法官會議真欠人，因為總統提名2屆攏無過關，所以規氣5個人做違憲的來判決。修法配套無完備，迄是全民來承擔。今仔日是由專家學者甲大法官鬥陣來討論。來，首先介紹現場的來賓，頭一位民主進步黨立委，嘛是前台東地方法院法官吳秉叡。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第二位是前中國國民黨立委陳以信。主持人好，大家觀眾朋友大家安，大家好。那麼第三位雲科大科法所教授楊智傑。大家好，我是楊智傑教授。那麼第四位是前大法官黃慶霞。是，主持人好，大家攏好。那麼首先呢，就關心這個憲法法庭5個大法官在12月19號判決憲釋法來修法呢是違憲失效了，是讓在野黨真不滿。國民黨黨團就去北檢對着5位大法官來提告。那麼另外在野的立委嘛真無歡喜，講行政院無愛附屬在違法的修法。提案要來彈劾總統賴清德，今仔日也佇立法院的定數委員會開始擺案。知法犯法，判決無效。無認同憲法法庭5位大法官判憲釋法修法違憲失效，立法院國民黨團日日到北檢對大法官謝明揚、魯泰龍、蔡彩珍、陳良武、游必祥提枉法裁判罪告訴。就算你不根據新的憲訴法10人的標準，原來的憲訴法也必須要遵守現有總額的2/3，才能夠開會來議決告發檢舉這5位違法濫權的5位大法官。不要抓做誰喊抓誰，支持憲法法庭。國民黨團提告的時陣，現場有民眾抗議批評拿下和憲法法庭無法度運作。另外，在野立委也不滿呼籲外附屬外執行在違法修法，提案彈劾賴總統。按算23第立法院定數委員會擺案，上緊26議會提立庭表草案，一地全國辦公廳會邀請被彈劾人賴總統到立法院說明。那我們預計應該是在明年520左右來進行有關於彈劾的投票，這是一個非常嚴肅的憲政程序。藍白聯手啟動中華民國憲政史上第一次的彈劾總統案，而他們心知肚明，他們在國會並沒有足夠達到2/3的席次，所以這是空拋彈的彈劾，這是虛張聲勢的政治動作。民進黨立委反擊講，若被釋訴無法度互彈劾案成立，只是想要用彈劾停書，互賴總統接受立委的詰問擊答，朝野一直互相過招，對立的情勢愈來愈懸。記者綜合報道。其實觀眾朋友吼，拄到這個題目的時陣，可能真青分無了解，尤其吼牽涉到真濟法律。我坦白講，我看3天，吼，足看3天，才稍小可會當理解一寡。我就真煩惱講要關予觀眾朋友聽吼。我初步分做3部分。頭一個是安怎5個人會當開會，會當來開會，因為目前即馬就是2/3，你不管是用以前的，還是用已經修正過的。你搁那鬥無吼啊！但是我看這意見書頂頭吼，我寫較真足吼，超過2/3的篇幅攏寫較真足。我聽嘛是真有道理哦。頭一個是安怎5個人會當開會？第二個，這個憲釋法在修法的過程當中，迄就是後來你要刪除的時陣，伊來換起來。這個過程是毋是就違法的過程？吼啊，當然有人講啊，這院長啊無舉手表決，這嘛違法啊，過去有慣例啦吼。第三個就是講，咱整個修法的過程當中，人親像美國，那人無夠，然後叫迄個最高法院的人來鬥啊，啊，咱就嘛無啊，這個修法是毋是應該啊來檢討？
啊，要安怎檢討？我要申請吼，嘛是立法委員，啊嘛做過法官吼。委員，你來看5個人會當開會袂？我看是會使，因為總數是8個人，3個大法官堅持要參加評議，所以伊等於就是來認同講你是會票，會準用的規定。因為8個人應該做伙來開會，做伙來參加評議，有3個人伊就堅持無愛來參加啊。中間有經過幾年49屆，啊，攏直直苦勸，因攏無愛來開會。我即擺做一個比喻，就大家互大家聽看賣。我舉一個例，當然即擺電影法院捌，迄個普通的法院捌發生即種情形。普通的法院，若陣是合議庭合議庭的3個法官審判，啊，照法律的規定，嘛愛3個法官做伙參加審判，較合法。啊，你若有一個堅持講，我無去參加恁的開會，我堅持我去參加恁的評議，安尼這個代志變哪解決？啊，所以正常的程序是8個愛來開會，8個攏參加，你有無共款意見你內底表達嘛？哦，我當然知影講8個大法官無一定講8個人意見攏一致。哦，某一個條文、某2個條文，無定7個大法官感覺伊違反憲法，1個感覺無。啊，無定5個感覺違反憲法，3個無。迄攏無要緊，因為你就是愛來參加即個開會，啊參加咧評議。是安怎這3個大法官會當自頭到尾攏無愛參加？你是根據啥物無愛參加？伊所根據的就是講現主是新修改即個憲法的訴訟法，所謂憲訴法，必須要有10個人來參加評議，啊總數就干那8個，所以伊認為講袂當去參加即個開會，袂當評議。但是問題是，你憲法法庭本來就是咧宣判法律有違反憲法無？你即個簡單講，憲法法庭伊的位置是會當來檢討、來看法律現有的法律，也是修訂的法律有違反憲法無？啊，這5個就認為你修訂的方式的目的，就是要讓憲法法庭袂當開會、袂當解說啊！啊，所以你等於實際上廢掉憲法法庭嘛？你現主事的時空之下，你的目的就是安尼，就是要這個代志的原因，就是因為頂一屆這屆的立法院一組成以後，馬上要去擴權，所以國民黨甲民眾黨的立法院就去提一個因的立法院的職權行使法，就但伊的法律，但因的規定哦，規定甲講因的權力足大，啊，迄就去互原來大法官的憲法法庭判權講因違反憲法。一部分啊，毋是全部，大部分違反憲法，啊，違反憲法的法律就無效。啊，因遮就是知影講，因國民黨甲民眾黨即擺立法院多數，因知影因立的法律，無愛照憲法來，無愛照原理來，會去互大法官來解說做違反憲法，所以伊實際上用行動把憲法法庭廢掉。啊，佇這種情形之下，咱現前的守門人就是憲法法庭無去。安尼，啥物人會當來決定？你若準照伊的方法，都憲法法庭無存在，怎即個部分，咱的現前的守門怎無去？啊，怎無人會當來決定？到底有啥物人有違反憲法，啥物人無違反憲法？所以委員，即個意見書頂頭寫講，阮的這款毋是來自即個憲法訴訟法，阮是來自憲法所賦予阮的即個權利。當然啊，原來即個他地方吳大法官就會當解說。原來憲法訴訟法，這訴訟的定數的權利完全是佇憲法法庭，毋是我立法委員定一個法律來定，叫你愛遵守什麼款的訴訟定數呢？因為大法官的憲法法庭，這所有這是基本常識啦。任何法律違反憲法的，是無效。無效。啊，我即擺定一個法律來威脅你的憲法法庭，來甲你捆綁你的憲法法庭，互你的憲法法庭無法度來執行職務。請問這個法律敢無違反憲法？當然嘛違反憲法啦。但是麻煩的是，我來家己判我家己。不，啊，這就是伊故意的行為，因為伊就是要用安尼來混淆視聽啦，吼。我是叫你講要互咱大家攏火氣，但是真正就讀好你看，我毋是講要訴諸權威，也是講大眾。憲法法庭這個判決，即擺已經有400外法律教授，啊，加上足儕律師、足儕其他
相關領域的人攏總連署講愛支持，因為國民黨故意要來，甲民眾黨故意要來創個火氣啊！伊即擺就是咧舞政治，用政治來達咱中華民國的講反憲法，咧傷害我即擺記一個，因常常立法院講啊，考試院甲監察院都無效，預算攏總抬掉，抬到存連要變數的衛生紙都買袂起，結果發生這個代志，伊即擺佫較緊走監察院講，啊要叫監察院彈劾這個大法官，你有需要的時，你就有愛其他的五院其他的人的職權，啊無需要的時，就是你獨大，立法權無遮大啦。哦，所以我甲觀眾朋友小整理一下，委員他的意思是講5個人會當開會，因為這個權利是來自憲法，毋是來自憲法訴訟法。哦，所以當然有這個權利通來開會。因為憲法法庭就是咧判斷法律有違反憲法的無。我即擺立一個違反憲法的憲法訴訟法來綁你這個大法官，互你這個大法官無度解釋。你講愛遵守憲法訴訟法，那安尼我來審查法律有違反憲法無迄個權利，就叫你不適宜啊。好，這聽起來我這個聽起來有道理吼，但是我愛請這個單位啊，你感覺你家己的判斷呢？我講哦，這條代誌吼，真濟人吼看法攏無共款，啊，即馬真濟法律的教授吼、律師吼，其實攏徛兩邊啦吼，攏有伊的道理。啊，毋過我安尼講啦，若是講今日吼，本體吼是安怎8個人無要開會，3個人無要開會，大法官就是因為因感覺講8個人就無夠，吼8個人無夠，開了無路用。啊，即馬5個人要來開這個會，你講吼，若是講5個人開會會使就會使啊，啊，你是安怎等較久？你等遐尼久，你是安怎咧等迄8個人、3個人來參加，對無？頭一個伊嘛知影這有問題。第二個，我佫問一個啦，5個就會使開會，啊3個會使袂？啊3個會使，一個會使袂？你知影我的意思無？一樣的邏輯嘛。啊，你即馬講飛票，飛票是第30條第5項啦。啊30條第5項，你知影飛票毋是凊彩的飛票呢？飛票佇咧即個憲法訴訟法內底是有特別的定義呢。第9條、第10條，伊攏有寫足清楚，回票是安怎的條件呢？啊，另外你若要回票，嘛就要大法官2分1半會當同意呢，才會使回票，毋是凊彩講要回票就回票。所以回票是一個法律一個謹慎的一個程序，不是講你他現在要類推適用，那這個不是你要類推適用就可以類推適用啦。講是安那國民黨啊、民進黨無有憲法法庭會當審判。好，來。回到問題的本身，來回到問題的本身，我就要講這條啦。講實在哈，這個總統提名大法官哈，這是一個憲法的職務。我在總統府內底做發言人的時陣，拄好哈嘛有參加到規個大法官的這個審查啦。迄規個會議是足長的，副總統做召集人。啊，不過都是法學碩院佇咧內底吼，啊來參加。啊，當中有翁岳生院長，有吳根大法官吼，啊，當中攏咧查這個大法官。啊，我是講吼，現在的問題叫我來看是感覺講吼，總統咧提名的過程中吼，忽略了即馬條亞吼有極端的對立。他在總統提名的時候無去考慮到這點。所以他所提出來的人選沒有辦法在朝野極端對立的情況下，我咪講因無好，真濟人都就好，但是在朝野對立的情況下，無法度攏同意。無，委員我給你請教。不是無度攏同意，是攏總無同意。所以講啊，沒有辦法得到同意。你搞我的問題，我甲問啊。哎，我的意思就是安尼。啊，你個先前來講好，現在變攏總無同意。你講咱迄當陣咧提名的時陣，我講我迄當陣的例啦。拄好我迄當陣咧審查的時陣，王鴻霞大法官是這個提名人吶，哈，所以規個過程我攏坐咧內底，總統府277會議室啦，哈，副總統主持啊，大家法學碩院底下，迄當陣哈，其實在會議當中都是很審慎的咧審查啊。我講一個例，有因為我發言人嘛，其他意見攏互我知影講有人咧反對啥？反對內底講有一個蔡英文的學生啦，迄當陣蔡英文是民進黨的黨主席啦，講迄內底有一個是伊的學生啦。啊，外口有人講吼，袂使甲提名啦，吼啊，不過佇咧正式的會議當中，無人講這啦。哦，所以真好啊。所以在整個過程當中，我雖然我跟你講，我雖然知影這個代誌，我嘛無反應，內底的人嘛正常照來審查，啊就通過。啊，伊真正變你的同事啊。委員，哦，委員，咱若是照這個邏輯，咱的這擺那好的人，你嘛應該要好通過啊。啊，所以我不要去說他好或不好，但是我要說，這個內底不是攏總冇真好。不是，我是講伊無
無法度佇即個調野對立的過程中攏通過。所以因為國民黨甲民眾黨可以人數濟，反正就是要癱瘓憲法問題。愛回到原始。攏總冇有你通過就對了。總統吼愛甲即個權利來甲參詳。伊若是有徵詢在野，伊若是有互因推薦人選，這就無共款啦。我講這回歸問題的本身，總統咧提名的時陣愛考慮到。朝野之間的一個狀況。這我兩後小人再來講哈。我點解講安尼將心比心？馬英九咧提名台灣官選，敢有打民進黨徵選人選？都無啊。所以奇怪呢，你對民進黨的時陣是一個標準，對國民黨的時陣是一個標準。啊，你他都嘛承認講內底唔是全歹，有好的。啊，像咱兩屆14個。全部攏總拍槍。迄當陣的狀況，敢只無？迄當陣咧推薦的時陣，大家推薦攏入來哦。啊，即屆嘛共款啊，大家推薦嘛是攏入來啊。啊，現在朝野對立無共款，朝小野大。所以就是國民，因為你國民黨的人數多，你就無共款嘛。標準就是安尼啊。來委員，因為我他講吼，咱分三部分，先來討論講會使開會，袂使開會啦。好，啊，我就講嘛，拄則我講，是安那迄三個人無來，就是講這。已經在法律上一個問題，啊，這5個無想要等較久，啊，即馬這個改選5個會使，我甲你講，你改選3個嘛會使啊，來，3個嘛會使，我先和楊教授來講伊的意見哦，楊教授。好，謝謝。我是認為5個人是不能開會的，因為憲法增修條文明文規定，大法官是15個人，他寫在憲法裡就有意義。那如果你今天5個人，你等於就不管憲法說。沒有去思考為什麼當初要設計15個人的這個意義，而且呢，憲法第82條說，司法院各級法院組織以法律定之。那麼現在多數意見認為說，我們要多少人來開庭呢？是不受法律的拘束的，我們直接根據憲法來解釋法律。可是他都沒有去看說，憲法本文82條就說，司法院的組織要以法律定之，而且增修條文說。15個人來開會，這個是要有15個人。我說這個15個人是有意義的，絕對不會變得沒有意義。再來，全世界所有的國家負責憲法處理憲法議題的憲法法院或者最高法院，幾乎全部都是規定必須要有法定名額的2/3或者3/4來開會，幾乎所有國家。但是很多人說，可是我們。中華民國以前沒有這個要求，用現有總額。這個是因為我們中華民國的憲法本文原來沒有明確講說大法官是多少人，他說若干人。那若干人，然後又因為戰亂的關係，所以憲法沒有說多少人嘛。那現有總額不管有幾個人，他就可以開會。可是，在增修條文之後，他已經明確了說15個人，而且全世界各國都是。至少都是2/3才能開會。我知影你咧講啥，但是我的意思是講，這個修法過程呢，我所知的啦吼，我唔是專家。像美國，那人數無夠，是會去處迄個最高法院的法官來鬥啊，有嘛？對。啊，但是咱這擺修法敢有？沒有，按都無嘛。對。那因為那無，老師你也法律的講法，這樣子的話，所以我只要不給你大法官補足員額，就永遠不能開會。咱就袂當開啊嘛，憲法法庭就實際上廢掉啊。咱台灣就無這個判決法律有違反憲法無的制度啊嘛，實際上必須無去。來，我先回一個立法院過就會使。總統就要叫恁多數人意見，提恁國民黨的改選去做。叫多數人意見，這本來就安尼啊。人的提名權嘛。來，我們讓楊教授。總統的這款權啦，馬英九以前是不提名權的啦。啊有啊，專門的好像有提名嘛。我先和楊教授講完。我先回答主持人的問題啊，因為那個美國最高法院的體制跟憲法法院這種體制不一樣。美國最高法院它是不只處理憲法問題，它所有民事、刑事、行政案件的最終審都是最高法院，所以它跟日本一樣，所以它會設計說，如果最高法院的法官不夠或無法開庭的時候，他就由下級法院的法官來支援來處理，或者直接由下級法院的法官判了就算。可是呢，如果世界上是設計是由憲法法院，因為它專職處理憲法議題，而憲法議題不是天天都會發生，很多憲法法院1年就處理不到10件、20件的問題，所以大部分的國家都沒有特別規定。如果是憲法法庭不一定跟他處理憲法的問題吧？當然也可能包括。
彈劾總統的問題，但是它都是涉及憲法的問題。解釋，統一解釋法律跟法律的規範的問題。那是憲法的問題吧？沒有，我的是簡化的說法，它主要處理這個最高層級的特殊的問題，它不處理一般的民刑事案件，所以它的案件處理量本來就少。世界上各國不是，我看今嘛超400幾件都搭車咧。沒有，前幾年的積案，我會搭車無？今嘛我講你迄陣咧做的時陣，有足無用的無？有哦，我逐工攏8點差不多就去辦公室，大概到5、6點開甲下班。我未記上門請到。嘛不加班哦。你嘛唔要加班？不加班哦。我先請到。5個會當開會。哦，只係講安尼講啦吼，因為咱即嘛是司法、立法、行政，迄叫做三權嘛。啊，民主國家就是即個三權來分立，三權來執行啊。意思就是講啥物？就是講你立法院嘛袂當獨大，吼啊，行政院嘛袂當獨大，啊，我司法院當然嘛是袂當獨大，吼，大家攏是愛互相平大啦，嘿，平大。啊，即馬若算講立法院呢，伊會當立一個法律，啊，來甲迄個司法院，吼，啊，甲伊講你袂當憲法法庭，講你袂當運作。啊，即馬其實就發生即馬的問題啊嘛，因為即個法律過去了後，10個才會該開會，安怎8個啊？啊，8個意思是講你袂使開會啊。安尼的時陣，就是表示講啥物？憲法法庭，你袂使來管我立法院，我立的法律到底是有效無效？本來正常的情況下，吼，迄個立法院立法律就是憲法規定，就是由憲法法庭來甲監督。啊，伊即馬就是無愛憲法法庭來監督啊。所以一方面無通過7個人。啊，當然，即大家攏講來講去，講你的問題，我的問題。但是不管是啥人的問題，即擺的問題就剩8個嘛。啊，你是規定一個法律講啊10個，安尼憲法法庭是毋是愛停擺？啊，你現不現的無法度？就是啊，啊，安尼意思啥物？啊，閣有吼，真歹是我為了立法院家己講啦，提案的立法院家講，我就是要無愛互你運作，啊，這是完全無法度接受的代志。啊，所以在這個時陣爾，所以5個還是3個、2個攏應該來開會。安尼，這是因為吼，這個憲法法庭目前，咱莫講迄個新修的法律，古早的法律就是安尼，就是講現有原約，現有原約來講起來就是8個。好，啊，即馬這3個為什麼這個拖1年了？迄其實是這個過程內底，恁講的對啦，因攏盡量無愛破壞家己內部的。無要破例啦。對。一直甲固正，一直努力，吼，就我知影是一直努力，啊，2年到1年實在是無法度啊。啊，人民嘛一直咧話，講你哪會使安尼？哦，阮人民的權利，你憲法庭就來甲阮保護啊。你為什麼1年攏無咧？伊就做出任何的判決出來？所以因經過真久。無法度才採取這種的方法，啊，這種的方法來看起來，當然是遺憾啦，哦，當然是唔好的代志。但是這一定愛安尼做，為什麼愛安尼做的理由就是講，你若無安尼做的時陣吼，這個憲法法庭就無法度通來進行。啊，咱咧民主國家來講，憲法法庭袂照講袂當一日無憲法法庭來運作，因為伊是一個咱憲政的必要的機關。你這個愛運作了，你才有法監督立法院，才有法監督行政院，才有通三權分立。對，啊，才有通保護人民的權利，吼，所以伊才會安尼做，吼，這大家愛該了解，吼。第2點呢，伊安尼法律上會當解說袂？我感覺嘛是會當解說，為什麼會當解說？因為這3個法官，吼，大法官3個人，伊不但是長期無愛去參加迄個評議，而且呢，伊個。袂使安尼做，大法官其實是袂使安尼做。伊竟然來發表有一個案件，已經有人來申請講，一個新的憲法訴訟法是違憲的吼，就講袂使你來違法的。啊，但是呢，伊竟然一個外面，吼，照講若陣以阮大法官的運作來講，伊只有一個方法來表達伊的意見。伊安那呢？伊愛參加評議。啊，踮咧內底呢，你盡量講你的道理嘛，啊，你去說服其他的大法官。啊，若算講你最後你也是少數的時陣，你袂使講我少數，我就無愛開會。哦，你無迄個權利，你就愛義務，你有迄個義務來參加評議。啊，若參加評議書的時陣吼，就愛寫不同意見書。
啊，用即擺方法，這是唯一的方法。你袂使去外面去甲放話，去甲說證明袂使哩，這是違反阮大法官內部倫理啊，講起來嘛是無合理。所有法官嘛攏袂使安尼，大法官嘛是共款。所以這個講起來已經叫做偏頗啦，就是無公正的意思啦，吼。啊，伊無公正，在咱憲法訴訟法內底，其實有迴避的迄個規定。迄個迴避的意思是啥物？背後就是講，你若是偏頗，你若無公正的時陣吼，你就是迴避，你的名額無記入迄個現有原額內底。啊，所以剩的就是5個，啊5個攏有出席，專員出席，所以會當做一個，我感覺是有效，毋是無效的判決。啊，在這個時陣，不管如何，變做講，我重新互這個機器放起來。啊，不管是你有同意無同意，我這個機器放起來了後，啊以後這3位法官要安怎？哦，同款，因為迴避吼是照每一個案件來講，伊即擺是就這個案件來講，伊是迴避。啊，下一次伊過來參加嘛，可以。伊講好我即擺願意來參加，會使哩啊，當然是歡迎咯。哦，啊，大家這個，我感覺應該是安尼做就對啦。伊古早迄做法毋對啦，迄個做法吼，講袂過。哦，那委員你感覺，他早大法官的意見？我感覺這對讀法律的人來講，這足合理的啦吼。因為除非你會當認同講，咱就無需要憲法法庭。啊，我即擺要答大家報告吼，無憲法法庭受害，毋是干那在野黨，立法院少數黨呢。我即擺請教你，啊，若行政院違反憲法，啥物人要來解釋？照這3個大法官來講，啊嘛袂當開會啊，伊嘛袂當評議啊。所以嘛，無法度去解說行政機關有違反憲法，無違反憲法。啊，那呢，憲法的這個法庭就無存在的時陣，咱台灣煞違反憲法的這個制度煞無去。啊，憲法本身的規定講法律抵觸憲法的無效，啊，這就白寫的。因為這都無法度有人來去檢驗嘛。你若講這個法院的組織吼，一定要10個人以上才會當開會。啊，你一定硬死啊遵守這種的規定，無管這個規定有違反憲法，無違反憲法。啊，我請問，自即擺開始，啊，攏無憲法法庭啊嘛，因為都袂當開會啊，啊，袂當開會的情形之下，會違反憲法的，毋是干那立法院呢，其他的機關嘛有可能會違反憲法啦。安尼，啥物人要來決定？啥物人要來做這個憲政的守護者這個工作？這是憲法法庭袂當家己單挑的天職呢。因為伊要保護台灣的民主政治啊，除非台灣你會當接受講啊，咱以後就立法獨裁，咱以後就行政獨裁，咱以後獨裁無要緊，違反憲法無要緊。其實憲法機關、憲法法庭是上重要是人民權益的保護者，所以你立法院烏白定法律違反憲法，也是行政機關烏白做決定，攏有可能會違反憲法。但是委員，我睇就是第二趴，我就想要請教。這整個憲法訴訟法的這個立法的過程當中，啊，其實是後來用臨時是用臨時動。我來結合一個名叫突擊性修法。今擺國民黨和民眾黨，唔是干那這個法律爾啦，真濟法律頭前也無經過委員會，哦，伊就逕付二讀嘛，就直接抽出來二讀到二讀的時候，你所謂。政黨協商嘛，無真正協商，迄批啊，擱佇個哦，攏過一個水，啊好過一個水，過來講啊，就協商無成果，即擺要表決，要表決的前3分鐘臨時提案，講我即擺提一個修正案，啊3分鐘提出來，3分鐘以後表決，所以莫講民進黨的立法委員無了解伊即擺到底要修啥。真濟國民黨甲民眾黨的立委嘛，嘛唔知啊。這種優秀的委員要表達意見嘛，無法度。無啊，無佇立法院內底。無啦，我講你內底的。啊，這個代誌就足出名的，捌錄一個影片啊。都第一屆咧修改迄個立法院的職權行使法的時陣，啊，人即馬就問講，啊，你遮爾濟版本，到底你最後的版本是啥物？迄個汪小玲甲黃國昌講，這最高機密，無到最後一個時間，我唔會提出來互你看。伊即擺就是用安尼方法修法，所以即屆憲法法庭判決內底嘛，甲你講好清楚哦。你即種的突擊性的、即種突擊性的、即種的修法哦，其實是違反咱的憲政的秩序，這足無合理的。
以前吳國昌離民眾黨的時陣，離迄個時代力量的時陣，伊就講愛委員會中心主義，委員會啊好啊討論了啊公開啊透明啊，才來表決。結果伊即馬為着甲國民黨夾，比以前任何時間攏更加犧牲啊，更加犧牲，伊就無愛互你知影，連最後要表決啥物嘛，最後迄幾分鐘才摕出來互你看，甚至有已經要試迄個表決器啊，啊甲講請問你即擺頒布一下，毋知，伊就立刻宣布，工作人員趕快把版本發下去，較緊來影本摕互眾人看，即擺咱的立法院是惡質到即種程度咧。哦，啊，即馬就是敢若靠勢我人比你加幾票，我就是要甲你拗到底啊！伊也無咧要甲你講道理，也無要甲你討論嘛。哦，你看即馬的情形就是安尼啊。來，我和委員來講。哦，就事論事啦，吼，即馬回到即條代志的本身啦，吼，我感覺即馬這5位大法官吼悔不當初，是安怎？迄當陣吼，這個提出違憲審查的時間吼，傷短。啊，他們認定那時候立法委員哈，以不教耶這個行使職權哦，其實哈要來提出釋憲的時候，他有說要這個法規範啊，事實上哈，大法官內底也是有討論，可不可以針對哈這款違憲審查有一款預防性的審查，所以講那其實當中哈，他能夠及時進行暫時處分，哈啊，恭喜在後面這個問題不會那麼複雜，啊，一氣當中錯過那個時間點，沒有在生效之前，哈，審查的過程，剛生效的時候就進行暫時處分，使得這一條回過頭來綁住他們自己啦。所以我說他們悔不當初。不是，應該我說你該情形應該不是安尼吧？不是安尼啦，伊亂講一遍。不是，我會記的是，迄陣時就是明明白白，已經來不及啊，就是已經那是1月13號嘛，1月13、1月15號提出審查。憲法法定的審判之前。愛達定數行完，因為伊以前受理攏愛所有的定數攏行完以後，伊較要受理。是啊，所以你即馬佮講，伊定數行完之前，你就應該申請經濟哈，預防性審查也是一個。啊，因為這特殊呢，這條是要法律的審查啦。以前有種是預防性審查。我想用楊教授來講，楊教授來請。哦，當然，我覺得問題的本質是因為我們大法官沒有補齊。那麼，因為憲法規定是總統提名，立法院同意，這個人事的產生，它這個人事權其實不是只有總統擁有，它是跟立法院共享這個人事權，所以當然應該是總統如果有心讓他通過，當然要尊重在野黨，徵詢一下。這他都有問題啊，但是如果總統就是不採取這個方式，他永遠就是選不出來，永遠選不出來，就會導致說5個人可以開。而且5個人可以開的話，總統更不會再去提名，以後又推掉了4個人也可以開，那這樣子等於只能破壞我們的憲政秩序了。我感覺講這楊教授講的這我完全袂當認同啦。你講共享人事同意權，啊，因為伊是立法院的多數，所以即擺比如講大法官總統這批提7個，你揀到一個無你介意的，所以你攏好決。第2屆嘛攏總好決，永遠就是要提高你哪輩會當接受。的觀念，甲你一模一樣，攏咧講，攏要來對付民進黨的這種的法律的學者，你甲互通過？因為一個提名權，一個審查權，審查權是後壁嘛。我嘛聽我用任何理由講，你所提名的攏毋是我介意的。啊，那安尼我會當通過，無論1個、2個、3個，攏是國民黨甲民眾黨介意的人。安尼以後憲法定就攏變成你國民黨甲民眾黨咧控制啊！而且你閣打咧審判的名額提高到10個開會當來審的時陣，閣他規定講愛9個開當通過有關憲法的宣布。所以你只要有1個還是2個，你就當否決全部的人。你這就明明是一個陰謀，看甲遮清楚，莫當作所有國民攏三歲囡仔啦！你當作所有國民攏毋捌。你這種的講法就是講，總統這個台灣國提名權是假的，但那審查權是真的嘛？因為你投票的結果14個攏是法學碩院，我唔敢講14個攏滿意，但是合理來講，這嘛是攏經過陳以信來都講過，迄個委員因講的迄個總統委員內底推薦出來，14個你上無嘛要通過4個5個，你攏總無，攏總好決，就是這屆台灣官，你就是愛迄個坐家傅崑萁犯罪傅崑萁看到我介意會配合我的意見的人，才會當做台灣官啊。報中了，敢有這大的權力？伊即馬就是安尼啊，因兩個白鬥陣，就逐項攏甲你好決啦，這就是事實。大家看清楚，即馬台灣社會的現實。來，楊教授，
其實全世界所有國家，只有我們台灣的總統提名大法官的權力最大，他一次可以提名一半。世界上所有國家都沒有這麼大的權力。例如說，在美国，他一次提名一個；在別的國家，例如南韓，這麼很有的法令就是安尼啊。對啊，所以說，在台灣就好像吳委員，他會沒有辦法接受說，這個是我總統權力，我為什麼要跟你們國會討論？可是，在別的國家，大家不認為為什麼不要討論？因為在別的國家，總統本來就沒有這麼大的權力，可以一次提名一半的大法官。例如說，南韓總統最多只能提3個，另外3個是國會提，另外3個是最高法院提。如果你到別的國家去看，他根本不覺得說你們會那麼氣到說總統不能提全部就很氣。要討論現有的憲法，還是要講憲法應該安怎規定嘛？老師，我意思講現有的憲法就是安尼規定啊。委員，我問一下吼，就我意思是講啊，現有的這個規範是安尼。對。那麼你認為，即馬目前的這個在野黨，是不是應該上無嘛？一兩個啊，有一個小馬本的，互過一下，啊，才有通啊小馬本？你認為呢？還是講你甲封殺是自然都應當呢？政黨他有他的考量，因為現在的8個就是蔡總統提名的，他可能比較偏向現在的執政党。不一定啊，你看這擺就5個出分3個出來啊。對啊，都不一定。所以我說政黨他有他的考量，他自己要一定嘛。信心嘛。這3個嘛是蔡英文總統提名。所以我講總統吼應該要邀請在野來提名，來參考，再來看。這是一個總統院際協調應該要做的政治的動作，吼即馬調野甲以前無共款，以前的時陣咱內底有無共款的人來提名，對不對啊？院際協商邀請韓國瑜院長，這兩回事賣拿做伙，你牽拖，迄是憲法的制度呢，你牽拖，憲法對院際有各議中，咱有衝突的時陣，總統要分伊的職權去召集各議來討論嘛。迄就是總統的協商權，迄憲法明文規定。結果他邀請韓國瑜講，我是立法院的代表人爾，我唔是我的權利，所以我無去參加。這大家攏有看到，這兩回事。來，你講我也是吼大法官吼，迄陣時，敢有人甲你先甲你講，還是什麼過程？你的提名的過程是什麼？提名過程是安尼吼，總統也請各個組織機構吼去甲伊推薦啦。推薦了，就佇迄個。人咧甲你推薦時，你敢知？知，因為我需要摕物件資料去互總統府摕出去，伊就迄資料足多哦，吼，來摕出去，所以我知，但是過程因安怎決定，阮是毋知，最後到立法院，就是去立法院去提名的時陣，就愛去立法院去互立法院諮詢安尼，就是安尼爾，迄陣時你看。你的同事敢有甲你立場啊，什麼看法攏無共款的人？意思是啥物？意思是講什麼款的立場？政黨嗎？法律上來講，憲法規定哩，大法官就要獨立於黨派之外，所以這絕對是袂使的。好，絕對是袂使的。我了解，其他人我唔知，但是以我來講。我唔是國民黨，我嘛唔是民進黨，我無任何的黨派，頭拄啊，楊教授提到講，全世界無一個總統伊有迄個權利一擺再提名8個人、7個人但是這是咱國家的制度哦，閣有從開始15個大法官的時陣一擺提名15個哦，迄頭一擺15個哦，共一個總統提名哦。我知影講，其實迄陣時在大陸的時期。第77條以前的攏無，其他攏無法完的，嘛是安尼咧開嘛。對，迄攏無啥物，迄落後19個，也有幾個，後迄落9年，後9年的，後對啊，連任嘛攏會使哩。咱即馬其實愈來愈有制度啦，是總統頭一個總統改做15個了後，咱的迄個徵收條文通過了，改15個了後，這是一個總統提名的哦，提名15個哦，一擺哦。伊提名的時陣伊就挑剔講，因為我15個我才一半，就愛4年，攏8年嘛。迄陣一段講8年，伊就提名講，7個是8年，8個是4年，伊就是要互伊 overlap。安尼才有法度講，為我大法官舊的有新的有這個考慮啦了後為什麼本來是8個7個啦？這是正常呢。
這是古早提名時，本來就是1擺7個1擺8個啊。啊，到尾啊，為什麼變現即馬7個加4個加4個？為什麼？就是因為有一年啊，變啊做總統的時陣，有4個大法官無通過，所以到尾啊，過2年了後，我甲補4個，就是馬總統提名的，啊才過。啊，所以即馬大法官才變做3批，就是安尼來的啦，7個加4個加4個啦。哦，這就是政治因素。係啦，係這是咱的國家的，伊咯，唔是講全世界無人總統，全世界有啊無我唔知影。但是我知影是講，咱的國家15個一個總統提名嘛有即款經過，8個吼嘛有，7個嘛有，4個嘛有，攏有啦。啊，即馬就是因為有無過，所以才變7加4加4安尼原因啦吼，甲大家報告一下。第2點呢，頭拄啊，即個單位有講到吼，講有暫時處分的問題，暫時處分的問題吼。其實即個代誌是安尼，因為咱迄個憲法、訴訟法內底嘛是有規定講，阮大法官吼，伊會當做釋憲的標的，吼，迄個課題啦，吼，迄個已經發生效力的法規範違憲，吼，要有發生效力才會使作為。申請改寫憲法，改寫就已經總統公布實施。啊，我就講對，啊，即擺什麼叫做已經發生效力？就是應該啊，總統公布了後才有發生效力。那公布已經就無啦。所以一定要先公布才會使。所以無啥可能講，佇個立法院伊咧運作個，安尼吼，阮憲法定吼，有我。太超過呢，太超過呢吼！因為阮監督是監督，監督是講你已經完成的，啊，阮認為甲迄個法律吼，甲憲法有抵觸，有毋對，抵觸的時陣，我才會上甲你講，你即個法規範吼是違憲，啊，講我甲你宣告講，你自比如講咱即擺114年憲判1號，伊安那寫，伊就講自本判決公告之日失其效力，啊，意思是啥物？一定愛行發生效力了，才會使講伊失其效力嘛。如果伊若還未發生效力的時陣，無必要安尼講啊。哦，這是真簡單的邏輯啦。哦，咱用普通話來講就知影講，啊，就因為已經通過啊，總統就公布啊，啊，因公布了後，我就感覺這個是違反憲法啦，憲法啊，所以我就甲伊宣布講袂使。啊，這個代誌吼，就是大法官專門咧做的代誌啦。我來做大法官的背影內底。因為足多案件攏去互阮宣告違憲啊，嘿，啊，我嘛是甲宣告講啊，你失去效力啊，所以這是真正常啊，真正常的代志。我和委員小回應一下，大法官當然他講的是現行的憲法訴訟法啦。啊，咱咧學法律的時陣，佇咧台法學院迄當中啊，還在用司法院大法官審理案件法啦。啊，司法院大法官審理案件法裡面，對於立法委員的釋憲哈，其實也有他在一個職權行使的過程當中的一個發動的一個狀態啦。所以講哈，在法律上面哈，恭喜在憲法的空間哈，尤其是針對這一次的這款的這種哈，你有同意他在大法官所講的，因為你這個是在現在的憲法訴訟法裡面，當然是這樣子解。是嘛？但是在違憲審查的法律理論裡面有空間，這是我的意思啦。現行法律不是啦，委員啊，咱是要看現行的法令，還是要看？啊，你這樣就要講現行的無效啊，所以你要登來到法理學的層次，用違憲審查理論來思考嘛，這是基本的法理學基礎啊。咱要講學問哦，我請尤教授來講一下，你安尼想敢對？因為現行的法令是安尼，這個框架是安尼哦。啊，所以我愛依照提來講，你那不愛講趕緊處理，敢會使？這一點我不贊成那個陳委員的意見，就是說我們還是盡量依照現行的憲法訴訟法來做憲法爭議的處理。當然，我也覺得現在的5個大法官應該按照新的憲法訴訟法來處理。那就算他不按照新的憲法訴訟法來處理，他也要按照舊的憲法訴訟法來處理。結果他連舊的都不遵守，他自己創造了一個說：你們3個不來開會，我就把你們剔除，你們不是現有大法官，不算入現有總額。安尼，楊老師，你既然講到這，我要問你吼，即馬算個講啊，你違法啦，安尼我就開張啊吼，我就開始會當運作啊。對，我就開始會當運作吼。即馬有432件還未結案，96件受理案，5個要處理，敢有得處理？這無困難啦。
我解釋給大家聽啦吼，432件的申請入來以後，干那定數頂懸要受理，要受理就會當過濾一遍啦嘛。所以唔是講432件申請，我就愛解說432件，唔是安尼，我就愛判決432件，唔是安尼。這台法官審理的時陣吼，伊會先經過定數，啥物款的案件會當進入，伊要判決的範圍，伊家己就愛有一個先做一個篩選。所以過來就是講，伊這個要判決會分。伊迄個分這什麼人主筆，像這個判決書，即屆就是這個呂太人主筆，所以伊5個大法官家己各會分工，各會分工啦吼。所以上無你愛互伊有機會通活起來啊！你毋是講哦，你這個憲法法庭就無去啊？你若總講這個問題，免問講啊，若真正照今擺國民黨通過這個憲訴法，甲民眾黨通過這個憲訴法，這些攏總袂當叮當，連叮當的機會都無啊！莫講什麼活起來。就呢啊，那老師，那照你的看法，大家攏袂當叮當哦。還是趕快總統尊重在野黨意向，趕快提名新的大法官。我現在請教你，啊，若擱再提，啊，伊擱要他過一遍吶？要先請在野黨推薦。你今嘛5個，在以後伊嘛會時間到啊，啊，你就剩3個，剩1個攏愛判。老師就法論法，我想問老師啊，老師你已經的就法論法已經行到盡頭啊，已經無法度啊，就要用政治手段來解決，是安尼？就是正常的行使提名權，但是邀請他們推薦。最近這個終於中選會委員呢，卓院長就採取了這個方式，這個都一切合法也合憲啊。你讓在野黨推薦，我沒有強迫你總統一定要接受他推薦名單。在野黨立法委員伊人所多，所以提出來的人只要我都照因的意思去解說的人，攏總袂過嘛。啊，所以全純講啊，要解說照因的方式解說。了解，咱即馬觀其言聽其行啦，吼，觀其行聽其言，刷落來看賴總統會當擱處理袂？啊，就知影講，啊，你上無嘛過一兩個啊，啊，我有收嘛本，無安尼吼，14個攏叫人封殺吼。我看，我老實講，有2、3個啊，有當時來上阮的節目，人伊講的嘛是真有道理，啊嘛聽起來嘛無啥物黨派哦。啊，這嘛是叫人封殺，我是感覺真可笑。因即擺毋是要中立的，因即擺愛照因的意思解說，伊較要愛啊。我頭拄講的是安尼呢。對，我先頭我講來講者。哦，恁頭仔講到的吼，第一點，咱即擺分案吼，因為在大法官的這個我做本內底吼，迄分案的規定吼是非常非常的透明加公正。阮的分案吼，攏是電腦分案，電腦鏡的，無電腦鏡的，無一個任何案件會講講啊，我黃虹霞，我較喜歡黃虹霞，甲指定予伊，啊，你較專門指定無即個代誌，攏是公平的分案，哦，這是我親自，啊，阮迄個分案吼的結果，每個月攏輪流哦，輪流互一個大法官來看迄個分案，到底你有監督伊，你有。按照電腦分案，咱的規定公平無，還是無公平，攏足清楚的吼。這我看幾落擺吼，我也足注意，因為我拄啊院長上尾立委4年的時陣，我是院長甲副院長，我是首席大法官嘛吼，所以這個代志我非常的甲所有觀眾朋友講，大法官還是甲咱即擺法官咧分案，攏是電腦鏡的啦，吼，毋是任何一人會當來指定講，我這分互啥物人。哦，較介意什麼人，啊無介意這個人，莫分予伊，無這個代誌啦，吼。第二點，雖然這3個大法官講伊無，吼，伊無愛參加迄評議，吼，伊認講袂使做實體判決，吼。雖然伊安尼意見是安尼，但是分案已經共款8人分啦，所以一寡案件咱頭仔講96件，吼，你講的啦，吼，你已經查過啊。若準講有96件內底，我也跟甲大家報告，其中6件。是我本來咧做大法官的時陣分予我的，我迄陣就已經受理啊。我離開大法官的這個位置，2年前就已經受理啊。我的6件啦，吼，迄其實隨時攏會當做。啊，但是我離開了後，就佫分予其他即馬新的這個大法官嘛，啊，伊照電腦的迄個來處理啦，吼。啊，這96件，若陣有佇咧這3個大法官，我是希望伊安尼啦。即馬既然呢5個大法官已經做出判決。這個判決在法律上來講，無人會當甲伊講你是無效的，無人會當講這個判決是無效的，所以意思就是講，即擺立法院咁樣提出講一個修正案，講我會當用人民的這個創制哈，創制，
來甲你好決的意思，你以後我會當來鬥啊。哦，咁安尼，無這個代志，因為憲法就是規定吼，由憲法法庭來解釋，所以伊是上懸最後的機構。哦，上後尾啊，嘿，上後尾啦，所以已經做出判決。啊，你看伊安尼要做啊，人民會當來。我是無贊成啦，吼。啊，但是我會感覺講，既然是已經做出來判決吼，咱大家就應該愛來接受伊。你會當任何人民會當講啊，我的意見是袂使的，安怎？但是法律上來講，就是啊。所以今嘛就是要依照這個14年憲判1號這個判決的結果。哦，啊，這也是我為什麼呼籲講這3個大官你來加入，吼，咱來參加評議，安尼才是照咱的法律來行，照咱的憲法來行，吼。啊，這個96件的受理案件到底分咧倒一個？當講8個嘛，在誰的手中唔知影，吼，唔知影，吼。啊，因為在這種情形之下，到底有幾件會當出來？假使講這3個大法官應該嘛有啦，應該嘛有幾件我唔知啦，應該嘛是有。那陣因願的時陣，這90件攏會當進入評議，吼啊，但係就愛一件一件來啦，嘛無可能講啊同時搞這樣無可能啦，吼。啊，那照我古早的經驗吼，大法官大概一年上加大概會當做20件。做20件，20件，上濟啦，係上濟啦，啊，就伊真拼哦，真辛苦哦，真拼哦，真拼，啊，20件，所以若90件攏嘛做完吼，大概4年啦，吼，大概4年5年啦，吼，大概安尼。啊，你來講迄個430幾件迄，吼，因為這430幾件，像他委員所講的，包括90件嘛，對唔對？啊，出現是300幾件，300幾件，什麼原因？吼，為什麼即馬無處理？因為我離開做大法官的時陣，吼，大法官的時陣，我所有的手頂的所有案件攏結清，除了迄6件以外，我無留任何一個無應該不受理，無，我攏結清啊。我剩的6件就是攏受理的案件，所以伊的原因我唔知影。啊，內底無啥可能吼，無啥經驗來講，無啥可能432件攏是愛受理，有迄個憲法價值的案件啦，應該是無啦吼。啊，若準是安尼的時陣，就迄個哦無憲法價值。就他委員講來過對的。用不受理啊，賣受理啊，賣受理有2種方法，一種方法是那大家意見3個，因為1點有3個嘛，3個大法官一致的意見。感覺講即個愛不受理，吼，啊伊個拍斷伊啊？無，啊袂哦，啊袂哦，啊那閣有一個補救的哦，伊就愛放咧網上，阮的大法官內網，吼，內底啊，互因看15天，其他5個大法官講，對，伊即個不受理敢有理，啊，阮以前真係安尼，阮感覺講，這不受理唔對哦，有一寡案件阮就通救倒轉來，啊若無的時陣19天過了，即個就不受理確定。哦，啊，所以400幾件內底，我的判斷是相當的部分，可能是不受理的可能性比較較大啦。是，但是90件是愛處理，90件大概愛4、5年。來，因為時間的因素吼，我予3位吼，上後尾5分鐘，我楊教授來。好，我覺得這個問題，5人如果要繼續做人判決，這個不能夠持續太久，所以一定要拜託賴總統趕快提名新的人，並且尊重在野黨的意向，讓他們可以推薦人，就可以徹底的解決這個問題。來，單委員，恭喜在哈，現在是在總統一念之間吶哈，伊那是頭開始挖過來哈，我相信朝野會有空間真正把這個問題解開。無你5個人、3個人、1個人，最後這問題無解決。啊，我是講哈，這種預防性、暫時性的停止處分，我們在國會改革法案已經出現過啊，所以講哦，大法官當中那些當時這樣子做也不用現在搞成這個樣子啦，所以我覺得都有一些這個過程當中哈，前面沒有去做這種暫時性的一個裁定的一個做法，到現在才會變成我們現在眼背來改水，我其實還是覺得跟我原來所學的都不太相同。理論跟現實式的法律必須要一致啦吼，啊無一致的時候，你當然當講理想，但是現實式的法律就是安尼規定，人都話台灣國已經解說過啊。咱台灣的這個憲法判決無這種什麼預防性的這種判決的問題存在。我即馬是干那要甲咱的聽眾朋友、咱的觀眾朋友講，一個民主國家司法權憲法法庭去予
在野黨實際上把你停止實施，實際上把你廢掉，互你一個台灣的民主政治變成講半死亡的狀況，這咱台灣的國民敢會當忍耐？當然袂使啊！所以恢復民主政治就照民主政治的定序來行，照憲法的規定來行嘛。啊，即擺完全袂照理路來，袂照憲法的法定來行，所以其實國民心內攏有數。這就是立法院拿軍甲民眾黨人數較濟以後，硬要壓敗的結果啦。上後尾我也請大法官來講吼，這個整個憲法法庭安尼，咱到底是要講究啥物？講究穩定，還是講究真理正義？都一種較重要。當然，這真理一定是愛做最後愛堅持的，哎對，無毋對。啊，當然有人講是毋是做一個政黨的分配吼？就這個來講吼，我是感覺伊甲迄個憲法內底所講的吼，大法官愛獨立於政黨以外，還是無符合。嘿，這個原則是有。